为了记录48年来无同时期的客家人甲台南密切的连接，台南市客委会7号伫客家文化会馆办理专册发表会，预计有7期影像记录，有18位客家领航者以及20位百工百业台南客家人的故事这2本册。7号黄市长亲自出席，邀请大家做伙来阅读客家人的精彩故事。这一股力量，我们应该要让所有的市民朋友们，至少要让市民朋友们，最好让全台湾的民众朋友们都能够看到啊。那借着书的传播，借着语言的传播，借着学校教育的传播，以及借着许多这个活动的举办，包括美食之前这一系列的美食系列都让很多民众眼睛为之一亮，说原来这个客家的美食这么好吃，客家美食这么好吃，吃完以后不是拍拍屁股走掉，他说这是客家的食器，这个是客家的吃法，或者是客家的客家料理的烹煮方法，这个原来这个是客家的这个织品或客家的这个图案，这些慢慢一层又一层了解客家话，这就是我们要推动的目的。虽然台南无客家行政区，嘛无明显的客家部落，但是有13万外的客家乡亲，伫黄市长的支持，109年成立了一级单位客家事务委员会。7号来自在地议员、客家文化协会团体代表，以及介意客家文化的市民，拢共同来一探究竟，现场热闹滚滚。台南新闻阮子何超邦采访报道。